老公，厨房有菜呢，你去端了呗。想吃口现成的都不行。哎呀，快去吧啊！不留个心眼，又就被老公全吃了。吃个火锅连个肉都没有，你都胖成啥样了还吃肉呢？再说了，你说整这么几个碗，这够谁吃的这玩意儿？那你要不吃那肯定就够了。造孽！嗯，媳妇儿，给，来来来，把碗拿来，给你切菜。你别笑，我自己夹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来，小白。这还有嘞，来媳妇儿，来，多吃点青菜吧，媳妇儿，青菜好。我自己下。你一片肉，你都别想吃了。干啥呢？哎，你竟然背着我偷吃肉！啊！你不是吃卖棍子，早就得还。连个菜都没有，还好我准备了好吃的。呀，媳妇儿，我中午吃多了，我也不饿。这么的，我这份也给你，你都吃了。嗯，那你待会儿饿了可没有吃的了。哎呀，没有就没有呗。我不在啊，我要留着肚子吃肉。好馋啊！我就看着你吃，让你先吃饱。太馋了，忍不住了。老公，你给我煮点水喝呗。行，等着吧。嗯，谢谢老公啊。怎么好像有肉味？竟然藏肉吃，那我就先不客气了。
那真香，哎呀！给，你这玩意谁喝呀？这你别笑，你再去给我拿水去啊！真多事儿。就会喝吧。嗯，谢谢。一会儿就可以吃到肉了。你就给我揪个纸呗，老公。你看你家吃个饭这事儿可真多。去吧，烦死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吃完了，我终于可以吃我的鸭腿了。呀，我的鸭腿呢？刚才还有呢，是不是又你干的呀？又吃我的鸭腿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呀？让你天天整我，今天我要扳回一局。小样，我看你皮子又紧了。老公，我拿蘸料了，把蘸料取回去呗。一吃饭你就折腾我，知道。这你别笑。谁像你那么吃啊？那真香，哎呀！
责任。我就问你服不服？又吃面条子？面条子不省事儿吗？我不吃。我吃。你敢偷看小姐姐，我要你一口也吃不上。好吃的我自己吃。先吃大虾，我让你先看一会儿，等一下我让你哭。哼，那真香啊。爬虾真费劲。太鲜了啊！小姐姐那么有吸引力吗？饭都不吃了。这就不能怪我了，先给你加点料。管够这回。你吃不吃啊？你不吃我点桌子了。给我留一口。哎呀，这刚才也没这些菜呀，没有大虾呀，还有鸡。今天看你自己能吃啥。媳妇，你这排骨啥味儿的？排骨味儿的呗。我让你和我吵架，我不吃你也吃不消停。你手是真欠，看你气就不打一处来。机会难得，我来个顺水推舟。你别笑，应该看不出来了。那真香啊。一会儿邀你好看的，想想就开心。
马上你就要苦了。你倒是先吃肉啊，一会儿饺子吃没了。把加料的留给你选。我得出手了，一会儿一块都没有。一会儿